意的把它摆在最显眼的一个起点。不管说在这里展览是你人生的第一次或是第二次，我们都很高兴哈，在你成长的过程当中有我们。好，那也祝福你吧，祝福校长以及各位贵宾。现在最重要的是嘛，健康，好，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邀请各位长官贵宾参观我们的美术教室。来，班长，来，班长，来。展出是我们彰安国中美术班双十美展。那彰安国中美术班呢，成立一直以开发学生的艺术潜能，培育他的艺术涵养为目标。那我们非常重视孩子创作力的培养，所以呢，今天展出90几幅的作品，都是孩子从他自我的观察、生活的体验，还有对社会的关怀，然后用彩绘出来的一些成果。那今年非常特别，孩子呢，他们遇到了新冠肺炎疫情，他们很想把它打败，也很想表达对医护人员的关怀，所以他们也把它纳入题材。那乌俄战争发生之后，孩子呢，他们看到战场下那一种断联残壁的可怕，他们也把它纳入题材，也期待那个和平的到来。这个都是孩子们他们对社会关怀的一个展现那孩子的这个作品很多，包括今年是虎年，他们也画了很多样貌的老虎，都栩栩如生欢迎大家能够到市立图书馆来给这一群孩子鼓励打气欣赏，感谢你们。他们非常的忧虑，对这个疫情他们不能来上课他们非常非常的担忧。那他们同时也感受到医务人员很辛苦在防疫的工作上，那也受到了很多的委屈，所以他们希望疫情赶快能够退散，恢复到让我们恢复到正常的生活。